你好，我是米帅，我出生伫台北县树林地，啊，伫遐自细汉，我伫妈妈的脚板顶，啊，就是妈妈唱童谣，互我听大汉的。啊，即马我唱一首妈妈讲的童谣，来甲大家分享。有鸭有鸭，在米在笑饲盐鸡，盐鸡饲大只，掠来台请阿舅。阿舅食无了，剩一只鸡脚了，予阿川食，阿川啊食无够，后尾门啊骂骂哭，家线食无着，哪行哪带着。以上的分享，谢谢。好，非常。